人类10万年才可能掌控太阳系。本视频查阅20万字天体物理资料，耗时20天制作，时长1个半小时。基于现有的物理法则，不涉及超光速、虫洞等未证实理论，推演人类从行星文明 0.7 级跨越到恒星文明2级的真实路径与代价。第1章：逃离地球，不可逾越的叹息之墙。看看你头顶的天空，你也许能看到月亮，甚至几颗暗淡的星星。在你的大脑强行渲染给你的视觉画面里，那片深邃的黑色幕布似乎充满了无尽的可能。你可能会觉得，人类既然能在几十年前把探测器送到太阳系边缘，既然能在火星上弄个漫游车，那么征服这片星海，在太阳系里自由穿梭，不过是时间早晚的问题。但今天，我必须残忍地打破你对星空的幻想。所谓的太空时代，是一个建立在错觉之上的华丽泡沫。直到今天，我们连真正意义上的星际航行门槛都没有摸到。阻挡我们的不是资金，不是工程技术，而是宇宙底层代码中一段不可篡改的系统参数。我们被死死地锁在了一个名为地球的引力囚笼里，而锁死我们的正是我们引以为傲的化学燃料。想象一下，你要开车穿越一片广袤的沙漠，你的车很重，为了开得更远，你必须带上更多的汽油，但是汽油本身也是有重量的。当你往车上装了1吨汽油之后，你的车就变重了1吨。为了拉动这额外增加的1吨汽油，你又必须再多带几百公斤的汽油来作为消耗。而为了拉动这多出来的几百公斤汽油，你还得继续增加汽油。在地球的公路上，这种质量的叠加或许还在可控范围内，但在对抗地球每秒 11.2 公里的逃逸速度时，这个循环会变成一场指数级爆炸的数学灾难。当年把阿波罗飞船送上月球的土星5号运载火箭，是一个高达100多米、重达3000吨的钢铁巨兽。但你真的知道这3000吨里有多少是真正的有效载荷吗？超过 90% 的重量全都是燃料。几千吨的液氢和液氧在几分钟内被物理剥离、分子级解构，化作狂暴的尾焰，仅仅是为了把最顶端那个狭小的只有几十吨重的金属罐子扔到距离地球只有38万公里的月球轨道上。这就是化学火箭的悲哀。我们不是在进行优雅的星际航行，我们只是在把一座装满炸药的大厦点燃，利用它爆炸时产生的微弱反作用力，把自己像一块石头一样炸飞出去。如果把我们的宇宙看作一个由底层代码编写的巨大虚拟引擎，那么化学键的能量释放，也就是我们俗称的燃烧，就是这个引擎在初始版本里给新手村设定的最基础的带宽限制。化学燃烧的本质不过是源自外层电子的重新排列。无论是氢气燃烧还是煤炭燃烧，每一次分子碰撞释放出的能量仅仅只有几个电子伏特的级别。这就像是用一根老旧的电话拨号线上网，你却妄图去下载一个几百 TB 的次世代游戏。这种能量密度的极端低下，
注定了化学燃料火箭的物理极限。现在，让我们进行一场极具画面感的科学思想实验，去直面这个物理极限的恐怖之处。假设我们现在要造一艘飞船，使用目前人类掌握的最先进的化学燃料推进器，前往太阳系边缘的冥王星，并且注意我的前提，并且要求这艘飞船能够减速降落，最后再从冥王星起飞，带着宇航员安全返回地球。冥王星距离地球最近的时候也有47亿公里。如果我们想要在人类寿命允许的范围内，比如10年内抵达冥王星，飞船的速度必须要极其惊人。但是，由于化学燃料的喷气速度极限大约被死死卡在每秒 4.5 公里左右，这就意味着我们需要海量的燃料来进行加速。然而，真正的噩梦在后面。太空中是没有空气阻力的，这意味着飞船无法像飞机一样通过空气摩擦来减速。当你以极高的速度冲向冥王星时，如果你不想像一颗陨石一样砸碎在冰冷的岩石表面，你就必须把飞船掉个头，让发动机朝向前方，点燃火箭，用同样巨大的反作用力来抵消你的速度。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你在从地球出发的那一刻，不仅要携带加速所需的燃料，你还必须把你到达冥王星后用来减速的燃料也一起带上。而为了在漫长的旅途中推动这些沉重的减速燃料，你又需要携带更多的加速燃料，这就形成了一个永无止境的质量吞噬漩涡。更何况，你还要从冥王星起飞并返回地球，这又需要2套完整的加速和减速燃料。当我们将这些需求带入那个冷酷的齐奥尔科夫斯基火箭方程中进行计算时，得出的数字会让所有的科学家陷入长久的沉默。为了完成一次使用化学火箭前往冥王星并返回的载人任务，你出发时所需要携带的燃料质量不会是一艘航空母舰的重量，也不会是一座喜马拉雅山的重量，更不会是整个地球的重量。数学计算给出的无情答案是，所需燃料的质量超过了整个可观测宇宙的总质量。这不是一种修辞手法，这不是科幻小说里的夸张描写，这是基于宇宙基本物理定律得出的铁一般的事实。即便你把宇宙中所有的恒星、所有的星系、所有的黑洞全部碾碎，提炼成高纯度的化学燃料，装进你的飞船里，你也无法支撑一次用化学火箭往返冥王星的旅行。因为齐奥尔科夫斯基的诅咒是一道不可逾越的叹息之墙。随着速度增量的提升，所需质量比是以自然常数 E 为底数的指数级飙升。到了某一个临界点，你哪怕只想让飞船的速度再增加每秒1毫米，你所需要添加的燃料也会瞬间暴涨到一个星系那么多。这就是为什么在阿波罗登月之后的半个多世纪里，人类的足迹再也没能走出地球轨道，再也没能踏上任何一颗新的星球。并不是因为我们失去了探索的勇气，也不是因为我们的工程技术停滞不前，而是因为我们撞到了物理学设定的一堵死墙。我们就像一只被困在深井里的青蛙，拼尽全力向上跳跃。我们偶尔能跃出水面，摸到井壁上的一块苔藓，我们就欢呼雀跃，
以为自己征服了整个世界。